嘿，飞哥，你在做什么？你好，伊莎贝拉，我在纠结我新发明的机器人叫什么啊？你不要纠结来纠结去，你又不是周杰伦。那就叫太好了，太！哎，快看，那是他们骑在博士的飞船上吗？不是，那是哪里呀？难道那里是博士的邪恶企业？大家好，我们是奥想博士的邪恶企业，我是伊莎贝拉，我是飞哥。对，呼吁吧，5、6、7、8，奥想独一无二，现在经典，肚子好饿，颜值第一，友谊第二。你是美女，你是帅哥，我们奥想超级邪恶，天空一声巨响，奥想闪亮登场。这条条命的我什么都不是了啦，我只能去当宠物猫了。哎呀，你这三脚猫功夫不行啦！要给你罐罐吃吗？好啦，没关系，我来帮你找到许愿星。许愿，你说的是这个许愿吗？不是啦，你这三小猫剑客，我是吉利，我是邪猫，我们是第三小队，三小猫剑客。预备。 5、6、7、8，三轮车跑得快，上面坐个老太太，三小猫得第一，你们全是大傻逼，遇到我太弱鸡，遇到我你怎么赢？三脚猫功夫不行不行，就让三小送你下去，你们是傻小啦！我我们是看心理医生。不，你等一下，先看我变个魔术，看我的左手，再看我的右手，变可爱。我现在是可爱的可可粉。不对，你怎么变成酸黄瓜因为了？我不想看医生，我只想变魔术啊。这样的话，我只能把你推进下水道，自生自灭哦。哦不，大家好，我们是电视小队，生活味道18集。大家好，我是贝斯。我是瑞克。5、6、7、8，We are the 四小，站最高点，看你们虽小，遇到我们请不要吓跑，因为我们会把你们打倒。没关系，你们输了4小，但冠军还得是我们4小，不会爱。小五郎，小五郎。哎，小五郎，这边怎么会有一具尸体啊？小兰啊，当了那么久侦探，这一定是一桩连续杀人案。哎，可是他看起来怎么会这么饿？这我就不知道了。少年侦探团，我们需要你。先听出来，真相原来只有一个，原来他们是被饿死的。哎，那小五郎你也要记得出汗哦。大家好，我是小兰叫小五郎出汗，我是小兰。我是小五郎。 5、6、7、8，第5小队身经百战，不是5小，请你早安。5小最强，领域展开，勇夺第一。哎，你看怎么看？第5小必定完蛋，提醒你们，哎，记得要出汗。哎，小心！你有看昨天的动感超人吗？有啊，昨天那个动感超人真的好酷哦。对了，你是不是有很多动感超人的玩具啊？有啊，我有钢弹母机器人、动感超人，还有光屁屁怪兽。那你最喜欢哪一个？我吗？当然是光屁屁怪兽啊，啊？为什么？因为它有一个滑溜溜的屁屁啊。哎，滑溜溜的屁屁！大家好，我们是六小，小心的滑溜溜屁屁。我是陪读左卫门，我是蜡笔小新。队伍预备，5、6、7、8，对面小队看这边，你们真的很边缘，游戏玩到都搁浅，收拾行李去旁边，天花板在你面前，你们输惨的画面，全都摆在我眼前。屁屁，小心的滑溜溜屁屁，闪瞎你们的双眼。哇！哎，火腿，我跟你说，我今天走在路上，莫名其妙被别人揍了一拳。真假啦？太扯了吧！还打到你哪里呀？上班。你是说上这个样子吗？啊，你干嘛这样啊？好痛哦！啊，
你们避暑没话讲，我们就是游戏王，见招拆招我最强。我知道你们无能为力，但你们最好努力，以免被我们打趴在地。哎，安妮啊，快过来吃这刚出炉的点心！挖苦挖苦啊！等等，安妮啊，去刷完牙再出门。不要，我要出去臭臭，就是不刷牙。哎，大家好，我们是九小，安妮啊就是不刷牙。我是黄昏，我是安妮亚。最后一杯，5、6、7、8，九小最霸气，智商技巧吊打你，迎风对手是唯一，开场就让你放弃，哭着假装你不行，疯狂跌停上小弟。哎，十小喊声爆满来听听。哎，水弟，快来，这里有一个新的料理，我们要试试。啊，你确定不是炸厨房吗？那个是10万火急的事啊！放心啦，我可是专业的。那你要小心一点，记得戴头盔，不然会变成烧焦姐弟哦。我可是要反派装备的。来吧，准备开始啦！啊，这游戏说的10万火急哦。哎10万火急！大家好，我们是第10小队盐水姐弟10万火急，我是水弟，我是小严。最后预备5、6、7、8，对。全部小队听这边，若有冒犯很抱歉。1小脑筋打时间，2小飞哥好纠结，3小功夫4叉小，4小黄瓜像薯条，5小转战青海洋，6小屁屁稀巴烂，7小全部都摆烂，8、9小队像喜憨，我们10小不简单，把你们全部都赢烂。这个队服组。喂，明天有人要去找你。OK， 我知道了。干，我就知道会迟早会有这一天发生。呀，还是我等一下先去准备一下，这样等一下被抓的时候，至少我可以跑得比较快。哎，终于找到你了，这下逃不了了吧？嘿嘿，想不到吧？其实我早就已经准备好，而且我已经在等你们很久了。哎，干，他怎么知道我们要来？是不是以为我是傻逼啊？干，操！看到你就来气，我哪怕追你啊！不管了，我要抓你回去找市长，然后把你关起来。我才不要啊！有种你来抓我啊！被他跑了，快追！快上车啊，我们追！啊，不能3天啦，很挤耶。没有时间管了啦！他转弯了啦，快追！干，你们很重，很难转弯啦！明明就直行，干嘛转弯啦？对啦，直行啦！转